Yo, what's up？ 欢迎回来 Rider ATH， 我是阿豪 ATH。今天为你们 test drive 的这一辆车啊，真的很特别，因为在马来西亚它的普及率还不高，但是非常有荣幸啊，可以跟 AJ Premium Motor Sdn 它借到这一辆车。这一辆呢，就是 Volvo XC40 Recharge。OK， 现在我们就先来看一下这一辆 Volvo XC40 Recharge 的外观还有 Interior 可以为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惊喜啦。这一辆 XC40 啊，我们可以从车头这边看到它的纱绒的部分是没有洞洞的，是直接一片白色这样的平平的。但是其实这个颜色啊，它不是白色，它是有点像水泥灰这样子，我个人是很喜欢这个颜色。然后车头灯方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祖传雷神之锤车头灯非常的帅气，然后下面有一个 LED 的 fog lamp， 整个 bumper design 非常的 simple。车身侧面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19寸多 tone 双色调的 sport rim， 然后有一个小小条的防刮材质 plastic， 毕竟它是一辆 crossover 嘛，所以要有这种越野元素啊，看起来就比较靓仔啦。车身侧面的门啊，下面也是有这个黑色的防刮材质 plastic， 4个车门哦都有 keyless entry， 还有锁车的功能哦，就连后门啊，我要锁车也可以，真的是非常的方便。然后 side mirror 是黑色的，因为这辆车它是一个多 tone， 所以 side mirror 黑色，车顶也是黑色。车顶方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非常好用，而且是真实的这个车顶置货架。这个置货架呢，拿来放脚车啊，放行李箱啊什么的都非常的好用。然后在车身侧面的后面这里一点点，我们可以看到有 Recharge 的字样。Hybrid 版本的也是有写 Recharge， 但是这个是一个全电款式哦。全电款式跟 Hybrid 版本的差别可以从这里看到，这里是 Recharge Twin， 在车尾看到 Recharge Twin 就知道它是一个全电车款了啦。来到车尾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就是 bumper 这边有一个蛮大范围的黑色塑料板，是防刮材质的。后面我们可以看到有一字排开的 Volvo 字样。打开后尾车盖的方式非常简单，我们可以用手动的方式点击一下它的这个电磁阀，它就会打开这个后尾尾门了啦。其实我是蛮 surprise 的，因为它的尾箱空间真的很大。以一辆这一种尺寸的 crossover SUV 来讲的话，这个尾箱空间表现我觉得很足够用。有一点我非常喜欢它的这个遮罩板可以做到这样子的功能，就是把它拿起来顶一下，它就变成一个有 partition 的功能。这里可以放你要放的东西，这里也可以放你要放的东西。再来就是这边的这些小勾勾可以用来挂你的塑料袋啊、纸袋之类的东西，都可以用这里来勾那下面当然是没有备胎啦。OK， 点击一下它就会自动把这个尾门关下来啦。OK， 我知道全电车很多人很好奇的就是它的 engine bonnet 里面是长什么样的，我们现在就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啦。OK， 打开的方式它是在比较靠旁边一点点拉一下它就可以升上来，左右边有2支液压杆，当然里面是没有引擎的啦。这里有一个盖子打开来可以放一些东西，如果你要放你的充电的 wire 也可以放在这个位置啦。 OK， 没有什么东西好看里面。好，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这台车的 interior 是长什么样的啦。进来这一辆车的 interior 过后一坐进来呢，它其实就马上启动这一辆车了。你不需要什么 push start button 啊，什么都没有，你只需要把你的钥匙放在你身上，你一坐进 driver side， 那这台车就会自动启动，冷气也会打开。在 dashboard 方面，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些软材质的塑料在正上方，中间有一个类似 iPad 这样子的东西，但是这个尺寸是比我之前拍的那一台 V60 来的小啦。但是你不要看它小小这样它真的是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它是搭载谷歌系统的所以你可以到 Play Store 上面去下载你想要的一些 apps 还是什么的，非常的简易使用，滑起来也非常的顺畅。冷气方面是双区恒温空调，用触控的方式来调节然后 dashboard这边呢有一些类似金属刻度的装饰车门板方面呢，看起来老实讲会有一点点的 plastic 感，但是不至于廉价，整体感觉表现还是不错。然后这边里面的部分呢，我们可以看到它是毛毛的它有一点像 carpet 这样子的 material， 看起来就是隔音表现会很好的感觉啦。然后这边有一个 frameless 的往后镜，既然是 Volvo 嘛，之前我拍的 V60 就有 Harman & Kardon 的这个音响系统当然这一台车也是
是具备 Harman Kardon 的音响系统。Meter 方面是一个全彩的 Full Screen 的画面哦，看起来非常的前卫，而且里面还可以显示谷歌的地图哦，然后当然也有显示它的用电量啊什么之类的，全部都可以在里面看得到。当然这一辆车也是具备了这个360度全景环绕的功能哦，看起来非常的高清，那个格子啊非常的清晰。假如你不是很厉害 parking 的话，有这个360的功能啊，真的非常的赞。排挡杆方面它没有水晶排挡杆，可是它有这个皮革包覆，还有一些车缝线，看起来感觉也是蛮漂亮的。然后它是直接 RND 哦，默认的情况下它就是在中间嘛，就是一个 N。那如果我们要倒车的话，我们只需要踩下刹车器，推向前就是倒车，那我们往后拉就是 Drive Mode， 那 Parking Mode 就是按下这一个 P， 没有手刹车哦，这个 P 就是电子手刹车。当然也少不了 Armrest 啊，这个 Armrest 里面没有什么特别，但是开车有 Armrest 的话，我是比较喜欢啦，手可以靠着这样子。OK， 看完前座，我们现在去看一下这台车的后座表现是怎么样的啦。坐进来这辆车的后座，第一个感觉就是它的椅背倾斜角度好像有一点点直啊，我很久没有拿出那个椅背倾斜角度的测量尺出来了，但是以我这样坐起来，我感觉就是会比较偏直一点点，毕竟它怎样都还是一台属于中小型的 crossover 嘛，所以在后面的空间表现在腿方面是 OK 的，看到吗？我的腿跟我的这个前座还是有一定的距离哦。当然前座的椅子我已经调整到我的舒适乘坐姿势了啦。那大腿支撑方面呢，我觉得其实还好罢了，前面还是有一段是支撑不到的。当然这一台车的后座是有2个冷气出风口，然后在下面的部分有2个 USB Type-C 的充电插孔，中间部分呢，这个是可以翻下来的。它是一个 armrest， 然后上面有2个水杯洞。那如果你们中间没有把 armrest 翻下来，那你选择要载人的话，这一个东西哦，其实它是一个 headrest。看到吗？这样子就可以把它升上来，中间就可以坐一个人了。OK， 后座表现，我个人给它的评价是比较属于普通级啦。就你要讲它非常的舒适，也没有，就普普通通啦。OK， 现在我们就进入试驾环节，体验一下这辆全电版本的 XC40驾起来感觉是怎么样。我对它的动力表现是非常的期待，因为我知道电动车它的 torque是非常的高的，而且是瞬间爆发出来的扭力啊，那个感觉我真的非常的喜欢。所以现在我们就去试驾这一辆 XC40 Recharge，Let's go！最近一直看到非常多各大厂商在踊跃的推出全电车款，然后其实以前我会在想，全电车在维修啊、保养啊、充电方面应该都很麻烦，但是其实深入了解了一下，才发现原来全电车它的好处啊、它的优点真的非常的多。我知道现在有很多观众应该就准备在键盘上面打字留言讲全电车很麻烦因为马来西亚的这个充电桩还非常的少，没有错，马来西亚的充电桩呢目前真的不是很多。再来就是全电车不是每一间 workshop 都会修理，我相信应该有超过95%甚至更多的一些一般车厂都不会修理。那听到这里，可能你们就会更纠结了，哇，这样子是不是不要买全电车呢？那么我就要来告诉大家，全电车比汽油车来得更加强、更加好、更加省心的优点了啦。OK， 我们就拿这一台 XC40 Recharge 版本它的动力表现来做一个标准啦。像这一台车呢，它是一个408匹马力，660牛顿米，你知道有多夸张吗？那个动力表现，以这种动力输出表现的汽油车款的话，那它的 CC 应该很大啦 ，Rotax 就一定很贵。但是这一辆 XC40 呢，目前它的 Rotax 只需要10块钱。再来就是，如果要有这样大马力、这样大扭力的车款呢，应该就是涡轮增压引擎，或者什么 Supercharge 引擎，或者双增压引擎，对不对？这一台车呢，没有什么3缸、4缸、5缸、6缸，它是双马达，没有引擎，所以那些什么引擎的抖动啦、涡轮会炸掉啦，然后什么 turbo lag 啦，全部这些东西都不会发生在这一台车上。再来就是一台车最重要的3大件引擎、变速箱还有车身结构。这一台车呢，没有引擎就已经很省心了嘛，对不对？变速箱它也没有，所以你也不需要换什么引擎油啦、什么变速箱油啦，这些东西完全不用去操心，因为这台车根本就没有变速箱。
那省去了引擎的头痛，省去了变速箱的头痛，我们来讲这一台车的车身结构。这辆车其实它跟 XC40 汽油版本还有 Hybrid 版本是相同的车身结构，但是因为它是一辆全电车啦，所以它就会有这个电池啊，是放在这一台车的底部啊。那么电池这个东西其实是很重的嘛，对不对？所以导致这一台车它的车身重量其实也很重。这一台车它的车身重量差不多是2吨啊，就是2000 kg 左右。但是它的车身重量都被平铺在这一辆车的车底的部分，所以虽然它是一台 crossover， 但是开起来的感觉呢，它是非常的低重心。搭配起它的这个马达输出的动力啊，408匹马力，660牛顿米呢，这一辆2000公斤的车驾起来真的一点都不笨重，而且非常的敏捷，非常的有力。好像现在这种红绿灯啊，把车停下来呢，完全就是很像汽油车那一种 idle stop 的功能啊，就是熄火，就是完全没有声音，非常的安静，因为它不需要启动引擎嘛，不像是一些汽油车或者 hybrid 车的 idle stop， 只要一停下来，引擎熄火，冷气就变成只出风罢了。但是这一辆 XC40 Recharge 它的冷气还是保留冷气，真的是会冷的。那现在应该有人在想了，耗电量表现怎么样啊？这一辆车充满电啊，大概可以行走400公里左右。如果你是每天载送孩子上下学，然后你是定点上班，就是从你的家到你的公司，或者你只是要拿来真的是买菜的话，短途城市使用这一辆车真的非常的好用，因为你不需要每天充电的。其实只要它的电池还是保持有电量的话，你就不需要每天充。假如讲你每天的行驶里程是在50公里的话，那么你可以7天到8天才充一次电，充满一次电，据说啦，大概是40块钱左右的电费。你用汽油车的计算方式，就是你打40块钱的车油就可以走400公里。这样想起来，可能你们会觉得，还好罢了，40块的车油走400公里，不就是好像阿西亚、北扎这样子的油耗表现吗？但是你们不要忘记，这辆车是一个408匹马力、660牛顿米的小钢炮。我们现在来试一下它的加速表现哦。那现在我的时速是80哦，我一脚油门下去看一看是怎样的感觉。因为它是一辆全电车啊，它完全不会等什么 turbo lag 啦，完全不会有那种迟滞的感觉。你只要一脚油门下，哇，这个加速真的太变态了，太快了。虽然它没有像我那时驾的 Tesla Model 3的那一种很够力爆冲的感觉，但是这个绝对是足够让你干掉很多辆汽油小钢炮。而且这一辆是一辆 crossover， 当然这一辆车它有非常先进的一些功能哦，好像它的 ACC 自动跟车功能，我们只需要在方向盘上面点一个按钮，它就会自动跟车了。 OK， 非常的简单，而且它还会主动介入这个方向盘的控制哦。 OK， 我稍微移开我的手一下，它会跟着马路的线条，把这一辆车集中在正中间，跟着前方的车速行驶。前方的车减速，它也会跟着减速；前方的车减速到停下来为止，它也会跟着减速到停下来为止。当然，我们的手不能放开太久啦，它会 warning 我。这项功能只是一个辅助驾驶功能哦，所以我们不要把这一项功能当作自动驾驶功能来看啊。前阵子就有新闻讲，马来西亚政府不批准自动驾驶功能啊，这一项不是自动驾驶功能，所以完全是可以合法使用的哦。OK， 整体的乘坐感真的没话说，非常的舒服。它的椅子啊，包覆性非常的好，乘坐起来感觉也很赞。然后它的椅垫是还可以做到伸缩调整的哦，所以我的大腿支撑非常的好。我知道很多人在Facebook 上面都有看到这一辆车从0到100充满电是需要30多个小时，看到就会先吓一跳。但是其实那个是用我们家的 Single Phase 3-pin plug 插下去充电的速度。那如果你有装充电桩的话，充电速度将会大大的提升。据说只需要7-8个小时就可以把
这台车充满。那如果是用油站的充电桩，或者好像 IKEA 的充电桩的话，据说从18%到80%只需要30分钟到40分钟啊。所以假如你去 IKEA 把车摆好来，你进去逛一逛，出来你的车就已经充满电了。然后电池方面的保价呢 ，warranty 是8年。OK， 以上就是今天这一台 Volvo XC40 Recharge 全电车的试驾。那也要非常感谢 Batu Pahat AJ Premium Motor Sdn Bhd 让我把这一台车开回来，好好的体验。OK， 今天这一部影片大概就先到这里。喜欢我的影片，不要忘记订阅、按赞，还有分享出去，小铃铛要跟它嘟下去。想要买到 Volvo 的新车啊，当然是要找 Batu Pahat AJ Premium Motor Sdn Bhd。如果你们想要找一些二手车啊、recon 车啊，还是你们自己拿不定主意，自己想要的车款、自己适合的车款是怎么样的话，大家都可以到 cherrycars.com 上面逛逛一下啦。影片结束前，也要非常感谢 cherrycars.com 的合力播出。好，今天就先这样子啦，我是阿豪 ATH， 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啦 ，Goodbye。